把一团绒毛按进水里泡几秒，拿出来后竟然滴水不沾。这不是魔法，而是冰岛雁鸭绒的神奇特性。光是小姐姐手里这一小就能卖到上千美金，要是做成一张被子，价格更是飙到上万美金。每年繁殖季节，北极燕鸭会飞到冰岛筑巢，燕鸭妈妈会拔下胸前最柔软的绒毛，铺在巢穴里，给刚出生的小燕鸭一个温暖的家。这时候，冰岛的村民就会在数百个岛屿间奔波，收集这些珍贵的绒毛，但每个巢穴只能收集到10几颗绒毛，简直比捡金子还难。正因为无法人工繁殖，收集困难，产量稀少和加工复杂，冰岛雁鸭绒才成了世界上最昂贵的羽毛之一。当然，作为回报，当地村民会为北极燕鸭建立保护区，帮他们驱赶狐狸、水貂、冷掠食者。不过，可不是谁都能去收集绒毛，必须持有资格证才行。毕竟这可是绒毛界的爱马仕，不是随便谁都能碰的。所以下次就看到这种滴水不沾的神奇绒毛，别忘了，它可能是世界上最贵的鸭毛。关注奶牛兄，一起探索奇妙世界。